松鼠鱼。这道颇具特色的中国鱼肴深受食客们的喜爱，它的名字源于其外形与松鼠相似，故而得名。作为一道年节家宴上的传统佳肴，松鼠鱼的制作过程既讲究技巧，又充满乐趣。下面我们将详细介绍如何制作这道美味佳肴。一、制作松鼠鱼需要准备以下食材：鲜活草鱼一条、鸡蛋清、干淀粉、料酒、盐、白糖、番茄酱、姜末、香油、食用油。二、制作步骤如下：第一步，准备好草鱼，将其去鳞、去鳃、去内脏，用刀将鱼身两侧向中央划刀，注意不要切断背部，让鱼身呈 V 型。接着，在鱼身上呈 X 型划刀，切至鱼骨，但不切断，这样可以更好的入味，同时使鱼身展开，更像松鼠的尾巴。第二步，将处理好的鱼放入碗中，加入少量盐、料酒、姜末，腌制十分钟。接着，将鸡蛋清打散，加入干淀粉，搅拌均匀，将腌制好的鱼取出，均匀地裹上蛋清和淀粉混合物。第三步，将锅加热，倒入足量食用油，待油热至七成时，将裹好蛋清和淀粉的鱼放入锅中，炸至金黄色，捞出沥油备用。第四步，在另一个锅中倒入少量食用油，加热后放入番茄酱，用小火慢慢熬煮，期间加入适量盐、白糖和少量水，不断搅拌，直至粘稠。调味时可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姜末和香油。第五步，将煮好的番茄酱汁浇在炸好的鱼身上，即可盛盘食用。三、注意事项：在制作松鼠鱼的过程中，需要注意以下几点：选择鲜活的草鱼，以保证食材的新鲜口感；在划刀和腌制过程中，要注意卫生，避免食材污染；在炸制过程中，要控制好油温和炸制时间，以保证鱼肉的鲜嫩口感；在熬煮番茄酱汁时，要掌握好火候和时间，以免口感过酸或过甜。最后，可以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的配菜，如豌豆、玉米等，丰富松鼠鱼的口感和营养价值。总之，制作松鼠鱼不仅需要技巧和经验，还需要耐心和细心，掌握好每一个步骤和细节，才能制作出口感和味道俱佳的松鼠鱼。在享受美食的同时，也能感受到制作过程中的乐趣和成就感，不妨在年节家宴上露一手，让家人和朋友品尝这道色香味俱佳的传统佳肴吧。